那给支烟抽吧。只带打火机，不带烟。怎么着？结果出来了？您跟我说话吗？癌症还是晚期？我看你是吃了秤砣了吧？什么呀？不娶媳妇儿啊？你是不是都不想啊？想，怎么会不想啊？哼！哎呀，劝归劝呀，我他妈做梦都想变成你那样，没媳妇儿多好。干嘛呀？你不是想变成我吗？换呗。你还嫌自己不够个色？齐姥姥把我叫来，什么话都不说，干瞪眼儿。到底什么事儿啊？咱俩一块儿出去几天吧。咱俩。我和你啊，俩大老爷们儿，没事儿吧你？反正你们家每年都一起出去玩的呀。放屁！哪能跟你比呀？一人吃饱了全家不饿。我跟你嫂子还有孩子们一块儿出去，那叫旅游吗？那叫操心，还得张罗着，累成奴才似的。这我存的酒啊。嫂子还生我气吧？干嘛生你气？房子呗。他就是护犊子呗，你别往心里去。小严该上初中了吧？嗯。我是觉得，随便上个普通中学就得了。你嫂子心气儿高啊。你那房子不是学区房吗？说是能上个二中什么的。我想好了，把那个房子过到你名下。别介，那是老爸留给你的。那片房子现在多贵啊，等将来你娶媳妇儿，还真得指着它呢。哎，别倒了，别倒了，意了。你糟点东西啊！这酒齁老贵的，你不掏钱是不是？还笑？什么世道啊！人心不古。你知道吗？你刚才说话的时候，简直跟老爸一模一样。什么世道啊！人心不古。你真觉得我越来越像咱爸呀？尤其是喝完酒之后，看人那个眼神就像。还真是，我自个儿有时候照镜子都吓一跳。你倒是越来越像咱妈是吧？什么事都往心里搁。可别这么讲，再这么讲，咱俩都成老两口了。日本，在岩那干啊？干嘛去啊？出去抽支烟。岩那干啊？这地方我去过。啊，
是这地儿吗？对，你们日本威尼斯，不过跟威尼斯还不太一样，威尼斯人多，人挤人，它热闹。这地方像个空城，静得渗人。偶尔见着人啊，都不能说走，那得说是飘过去。嘿，得了，得了，得了，别再往下说了，再往下说就闹鬼了。您别嫌我多嘴啊，您和您兄弟怎么了？是亲哥俩吗？您又不是头回见。您俩这口音太不一样了，打小分开长大的。没有啊，一直在一块儿啊，从小到大就没离开过北京城。那就怪了，您说您这满嘴的北京话，不是您弟弟？哎呀，您不说呀，我都忘了这档子事儿了。嗯，我弟他是上高二还是高三的时候啊，有一天突然跟我说，这北京话说出来就跟枪子儿似的，能杀人。完了，他说话就变了味儿了。嗯，我爸都觉得他脑子出毛病了，还想带他去回龙观瞧瞧去呢。安定医院啊。哎。钟都敲钟了。哎呦，这钟可有几年没敲了。敲也是早上敲啊，这大下午的。现在不就是早上吗？你丫真病得不轻，刚还说回龙观呢。哪敲钟了？你还蒙我呢吧？敲了吗？刚刚真的敲了呀。哎，你刚才跟我说那地儿叫什么来着？亚那嘎瓦。那地儿那么远，我没法跟你去，围着钟楼转转还成。哥，你知道日语的亚那嘎瓦用汉字是怎么写的吗？我又没学过日语，你问我。亚那是柳，柳树的柳。高尔是川，河川的川。你连起来念一遍。你要干嘛呀？连起来念一遍吧。柳川。すいません。はい。宮中は郵便局の方へ行ってください。はい、わかりました。ありがとう。行啊你，什么时候学的？两年了吧。抽什么风啊！突然学日语，闲的呗，这不就用上了吗？你牛逼，闲的学日语，哪天再学个朝鲜语，咱哥俩去趟平壤。行啊。哎，我就特好奇，你说日本人听了你这口音会什么样啊？肯定特别扭。我叫李忠，请多多关照。はいどうも。はい。ありがとうどうも。はい。すいません。
らっしゃいませ。よし、那就睡这榻榻米啊。你丫就不能绕一下？什么世道？人心不古啊！跟我起义。すいません。はい。はい。あ、お部屋はいかがですか。いい部屋ですね。ありがとう。よかった。あ、すいません。はい。宿からここまで歩いていきますか。ああ、ぐろっと。はい。哟，这哥们儿卡哇伊啊！卡哇伊，啊，あなたはかっこいいと思いました。あ、グロットならそんなに遠くないですよ。歩いて20分くらいです。あ、20分。はい、わかりました。そのバーはどこで知ったんですか？あ、偶然聞きました。あ、そうですか。あ、飲みに行こうと思います。はい。说什么呢？你们？他问我怎么听说那间酒吧的。哦、oh, ，My girlfriend sings in that bar。あ、でもグロットは夜しかやってませんよ。はい、大丈夫。あ、ゆっくり散歩してから行きます。はい。我选择了你，你选择了我。这是我们的选择。すみません、あの、はい、まだ寝ているお客様もいらっしゃるので。はいはい、すいません、すみません。哥，但是我能让你别这么大声，会打扰其他的房间客人睡觉的。这都什么点儿了还睡觉？这儿供着卧佛呀。すみません。ここは家がいくつありますか？あ、ここは二部屋です。二部屋。はい。こんなに大きな家、どうして二つ部屋？ああ、家をそのままにしておけっていうのが父の遺言なんです。もともと二部屋使ってなかったので、そこを宿として使うようにしました。不便じゃないといいんですが。はい、大丈夫。大丈夫。我想我能理解你父亲的心情。嗯。哎，对了。什么呀？我说来对了。有时候还真得听你的。因为要穿。咱爸妈走的早，就剩咱哥俩了。这些年对不住啊。要不这样吧，每年咱哥俩都出来一趟，你觉得呢？我保证啊，每年都带你出来，替代我。老爸老妈要是能看见，指定怎么乐。有这一次足够了，别说那些连自己都不信的话。随你便。すいません。すいません。はい。はい、あ、電光二つください。はい。いくらですか？400円です。400円。はい。はい、どうも。Thank you。はい。はい。は
どうも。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ありがとう。这不是年糕吗？怎么是蛋糕呢？蛋糕。对呀，蛋糕。霞む岸辺に柳の緑、燃えて嬉しい焼きもそぞろ。愛しい恋しい、すずらんとの。ちらりに染めた晴れ姿、御柳川。春の柳川よかところ、よかところ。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ありがとう。怎么沾什么东西了哥别磨叽说你眼睛我眼睛怎么了越来越像死鱼眼了你呀真行你不就想骂我吗你干脆直接说我就是一条死鱼不完了吗我讲的只是眼睛你呀才死鱼呢你讲的也对我觉得自己也越来越像一条死鱼明白就好我告诉你你从小就是一条死鱼这天儿怎么一会儿阴一会儿晴的呀都出太阳了我还挺舒服柳川の有名人といいますと詩人で童謡作家の北原白秋先生スターの妻夫木聡さん世界中の誰もが知ってますレノ知ってますかレノジョン・レノンさんは柳川の娘婿みたいなような方ですここは小野陽子さんの先祖のふるさとなんですよはい、わかりました传说说这里是小野洋子的故乡啊就是那个列侬的老婆小野洋子那时候咱狂迷 Beatles 你还记得吗当然记得了那个时候我就跟着你后面你做什么我就做什么对跟屁虫嘛那时候都不愿意带你玩一想到阿川你眼睛就亮了你真的还忘不了他吗废话美好的爱情我也有过呀哥你知道为什么阿川会突然失踪吗真烦你是不是想说因为我都泡了个新的不是你不然呢是我你到底想说什么我摸了阿川的胸咬人的狗不叫说的是不是就是你这样的不过将心比心你也没什么错谁叫川的吗啊对吧不想才怪呢すいませんはい美味しいですねあありがとうお疲れ你这饭量不行啊瘦了啊瘦点不是好看吗傻呀身体不好女人就跑哥你身体没事吧嗯好呢还是这样总喜欢把话都讲满了哎呀就是这酒喝太多了喝的现在手他们老抖来
那就少喝点。你别说，你这劝还真挺受用，可你嫂子一劝是真烦。すいません。何ですか？お母さんはこういうお店の人には見えませんね。そうですか。まあ見えなくても、そうね。実際はね、ちゃんとできればいいでしょ。はい。あ、お二人は。兄弟なのかしら。はい、よくわかりましたね。私たちはあんまり似てませんよ。ああ、ご自分たちが似てないと思っても、他人が見たら意外と似てるように見えるわよ。はい、そうなんだ。人家问我们两个人是不是兄弟，我说我们两个人长得也没有那么像，他说自己不觉得像，别人看见了就很像。那想问问您啊，您觉得我们俩谁帅啊？八爷，桂帆。どちの方がいい男ですか？まあ中国の方はみんな男前ですよ。ありがとう。他说中国男人长得都很帅。那您觉得我们俩谁更招女孩喜欢？好玩嘛。ではどちらが女にモテると思いますか？もう。あなたかしら。でもなんて言ったらいいかしら。あなたは女の人に好かれるかもしれないけど、弟さんの方が可愛がられるかもしれないわね。你说川还会喜欢我吗？我怎么知道？刚才那老太太说我更招女孩喜欢，你可别嫉妒啊！见了川还是老规矩，捧着点我。那嫂子呢？从小就死心眼儿，哪壶不开提哪壶，两码事儿吧。也不知道阿川心里会怎么想。川他挺开通的，你又不懂女人。哥，到了，二楼。你什么时候能开窍啊？你干的事儿我不生气，你本来就是个奇怪的主，谁叫咱们是亲哥俩呢？哥，你真的爱阿川吗？我这么跟你说吧，这些年我好像把他忘得一干二净，仔细一琢磨，还认识咱们吗？那么长时间了，不会吧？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来了，花儿，快20年了吧？你可真行，就跟昨儿刚见过似的。有这么久了吗？真淡定，算服你了。我饿了，一点没变是吧？口音变了。胡说八道什么呀？川不是一直这么说话吗？哟，这是你的车呀，挺漂亮啊。哎，你记不记得过去我老骑车带着你，大二八，你坐那大梁上，头发一飘，倍儿飒。有吗？还少了。阿川，什么？一通哥说话还是这么慢啊？你声音没变。你不是说我变了吗？我讲的是口音变了，声音没变。嫌人骂人了？你的意思是说我十几岁的时候声音就这么牢？就是不会说话，挨不上婆子能怪谁？挨婆子，好久没听过这个词了。果然立春哥在哪，哪里就是北京城。后悔啊？还真挺像北京的后海的哈。川儿，嗯，这么多年，你知道我天天想什么吗？什么事儿能让你天天想啊？真是，你说话还是喜欢夸张。啊，眼神怪吓人的。啊，什么事让你天天想啊？你啊？开玩笑的。怎么了？那时候，你突然就人间蒸发了？你还裹乱是吧？你不辞而别啊？街坊邻居谁都不知道你们家怎么突然就空了。你说那事儿啊，就是搬家嘛，突然决定的，没来得及跟你们打招呼而已。打招呼的空都没有，我不信。谁家还没有一个突然的变故啊？搬哪儿了？伦敦。英国。嗯。不行，这事儿我得跟你坐下来好好说道说道。这些年你一直在那边，嗯，现在又是怎么回事？这个地方跟我的名字一样，都叫柳川，你不觉得很巧吗？是够巧的。你是什么时候知道这地儿的？去年吧。我在伦敦的一个日本朋友知道我中文名字后，突然跟我说：“你就是我的故乡。”把我吓一跳。男的吧？啊。要想泡你？什么泡不泡的？说话真难听。我原本也以为他只是诗性大发，后来才知道，原来这里还真是他故乡柳川。后来呢？后来就过来了。那唱歌又是怎么回事儿？哎呦，想唱就唱唱吧。你这来来回回的累不累呀？找个地儿歇会儿。这么多年，你知道我多想你吗？
骗我的吧？我发誓，没有一天不想你。你还真是一点没变。也不知道立冬哥变了没。没变。你说他脑子进水吧，也不至于，就是怪。虽说是我亲弟弟，可我真不知道他到底是个什么主。誰かを待ってらっしゃるんですね。まあ私の経験で言いますと、待つんでしたら飲まないこと、飲みたいんでしたら待たないこと。飲みたいなら待つ。うん、そう。はい。まあ、こんばんは。あら、また来たの。はい。なんかここにお宝でも隠したんじゃないの。あなたか、お宝です。わあ、すごい。お茶漬け。あ、そう。とビール。ビール。あ、お茶漬けとビール。変わってる。ありがとう。あ、わあ、いいじゃん。こんばんは。こんばんは。You okay? It's okay. You drunk? 嘿，真不客气啊！上来就抱你，什么情况啊？你们认识啊？我们就住他店里。那我们就是邻居嘞，你怎么不告诉我？你也没问过呀。我露宿街头，你都不会在乎。你一点都没变。连装委屈的样子都一样。没事吧？他应该就是喝多了吧，他不太能喝酒。嗨，お待たせ。お願い。ああ、彼はね、遠い夢の中に行ってるの今。ね、お願い。他说什么？他说他现在应该已经开始梦游了吧。啊，行。Do you know what the meaning of this restaurant means? How it's the name? How Holy Holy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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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e Do Me Holy Do Me. I have no idea. I looked it up.In the dictionary, in Chinese, it means carve your body. Carve your body? It's funny. And what it means in Japanese? It means the end of the canal. Beautiful. Hey, you're right. It's okay. You're leaving right now? Yeah. It's okay, it's okay. Sayonara. Jun, you pay. Oh, yeah, okay. Be careful. 什么事的嘛，让女孩买单。哎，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想抱就抱。哪儿来的神仙？就是我跟你们说的，我在英国的那个朋友，我从来没见过他喝那么多酒。老他妈抱你，这是欧洲范儿吗？咱可都是亚洲人啊！你住他店里，一天至少也得碰几次面吧？每次见都抱一下。哎呀，哥，占你便宜了。什么呢？不行，我也得抱一下。哥，你待会儿让别人进来看到吧。你压我头发了，怎么回事啊？怎么还弄小孩似的呢？
他，都是因为他，对吧？因为他，他怎么了？你人间蒸发全是因为他，不辞而别。你说立冬哥？他不是摸了你的胸吗？不是那样吗？谁跟你说他摸我的胸啊？我怎么不知道？立冬，有点出息好不好啊？编故事呢？那真他妈变态！好的，你开玩笑呢吧？丘のホテルの赤い紐、胸の明かり。おかみさん。はい。何ですか？歌が上手です。え、私今何か歌ってました。聞こえました。まあ。胸の明かりも消える頃、港小沢間が降るように、不審も悲しい口笛が恋の街角路地の細道長い。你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你不说我走了？嘛呢？你们俩？立冬哥又不说话，你坐。哥，你先进屋吧。你还要出什么幺蛾子呀？我想同阿川讲两句话。川儿，你也知道他就是怪，喜欢编瞎话，没什么危险，你就多哄他几句吧。知道了。规矩啊，要有规矩，别让你哥不爽。Yanagawa is a predator. The girl with the same name is prettier, isn't she? Bye-bye. Bye-bye. 你真的不记得了吗？记得什么？那天晚上的事情。你到底想说什么？那天晚上和今天一样，天上的月亮又大又圆。要不你现在摸一下，
Where are you going? I would like to be on boat. How could you find a boat at this time? There will be. Would you like me to go with you? You don't have to do that. Okay. Take care of yourself.你这是醒了还是没睡呢？こんにちは。あ、こんにちは。はい。あ、please。ありがとう。どうぞ。あ、はい。うどん。うん。数美味しいけど、好きですか？はい。はい。読んだことはありますか？あ、読みました。あ、本当ですか？はい。私、会ったことがあるんですよ。え？故郷行きました。ロンドンで会いました。はい、わかりました。あ、どうぞ、どうぞ。あ、すみません。あなたは、あちゃんが好きですか？ Can I choose not to answer? あちゃんは、いい子です。いや。はい、どうぞ。出てきます。はい。Wait。あなたもアーチョンが好きなんですね。
Could I take a look? It's yours. Yeah. Could I? Quite exquisite. What's your name? I'm a fan of yours.你觉得民宿老板怎么样？挺好的呀。他是不是要泡串儿？不会的。你怎么知道不会？不会的。我突然觉得他像一个人。像谁啊？你啊。Isn't Yanagawa a pretty place? Yeah, I like it here. You're prettier. Thanks. You probably guess. I really like you. But I've never actually told you to your face. I'm saying it now.But I'm doing so to put an end to this. I've got a daughter. She's 15. What? But you're still a child yourself. Sorry.
When did you get married? She was an accident. It happened when I was 17. You don't look like the kind of guy. Where's the doctor now? Her mom passed away years ago. She lives with her grandmother now. I'm sorry to hear that. Do you see each other often? She doesn't want to. 我也有20年没见过我爸爸了。 What's that? Nothing. I've never told anyone about this. I don't know why, I just... wanted to share this with you. Just now. I don't know what to say. You don't need to say anything. Arigato.挺自在啊，壮壮呢？嗯，好梦幻梦。真梦。你还行啊，那起来我也做一个。水手背。 手背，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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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手背，哎，咱俩就认他打了啊！把手伸出来，惩罚一下。疼死我了！手手背，你们反应慢不能怪我。手手背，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手手背，手手背，手手背，手手背。 You want to join us? Come on.
手洗手背。干什么？回不来。哎呦！我啊，就你日本人呢？这么做人累不累？好好待着。手洗手。哎，真的没出，你打我。立冬哥，手洗手背。又来了。哎呀，扫兴。花儿，你不觉得别扭？怎么了？方向盘在右边，靠左边跑，老觉得对面车要撞上来。瘆得慌。英国跟日本是一样的。你要在北京开就别扭了。习惯了就。咱们这是去什么地方？去了就知道。你怎么也跟他似的？怎么了？说什么都掐头去尾，爽快点不好？我还想坐船去呢。没坐够啊？没有。你和我两个人。我给你们讲个笑话吧，讲笑话，哼，你哪有那本事？你让他说嘛，我还想听呢。不讲。怎么不讲了？反正我讲了，你们也不会笑的。你看，我就说他没那本事吧。你笑了。什么？你刚刚笑了。哎，你看川儿越来越性感了。小川，嗯，你幸福吗？哎，我去，太老套了，都起鸡皮疙瘩了。你呢？还算幸福吧。我想起来了，之前立冬哥问过我一样的问题。我当时是怎么问的？要不这样吧，立冬哥，你再问我一遍。我就告诉你那时候怎么答的。阿川，你幸福吗？真他妈搞笑，演戏呢。你呢，立冬哥？不幸福。我觉得我永远都不会幸福了。立冬哥，你那时候就是这么说的。像，太像他说的了。不用看，我都知道你什么表情。川儿，你不当演员都屈才。不过现在总算放心了。放心什么？因为你过得幸福啊。什么情况啊？这地儿货老大的，比他妈足球场都大。怎么了，川儿？不舒服了？怎么了？这里是亚洲最大的摩托艇训练学校。大就大呗，用不着这么一惊一乍的呀。哎呀，那刚才那哥们儿谁呀？他是这里的教官，也是 Grotto 的常客。对你有意思吧？你是不是觉得谁都对我有意思啊？阿川人缘好。那倒是，谁不喜欢咱们家川儿啊？什么情况啊？你们俩怎么突然一唱一和的？我就纳了闷儿了，你怎么会喜欢这地儿啊？
好奇啊。这里的学员生活作息一样，个子一样，也不知道他们对于幸福的看法会不会也一样。哎，别介，你要像他一样胡思乱想啊，那可就回龙观了。回龙观？你瞧，不知道了吧？你在北京待了两年？三年。你装什么代言人呢？昌平知道吧？回龙观就在昌平，那儿有个北京最牛逼的安定医院。那还真挺想去看看的。什么情况啊？好地儿你不想去？立冬哥呢？丢不了，那么大人了。立冬哥，找你半天了啊！你倒会玩哈，瞧瞧，像不像个大知识主？这摩托艇怎么设计的呀？忒憋屈了。摩托艇赛手的身高体重都有严格规定，刚刚你们也看见了，都得是小个儿。我和立冬肯定当不了赛手了，还有你。咱们仨呀都不行。还是能有办法的。什么办法？把我们三个人的腿都切掉一截，不就成了吗？我说什么来着？回龙观吧。神经病啊！这太血腥了吧！出来。你干嘛？我给你们示范一下规定动作。这么做。行啊，你说来就来呀、啊，当着川儿上进心还挺强。重心靠后。说你屁股呢。啊。我这刚出来几天呢，就催我回去。就我们俩人。还能有谁呀、啊？立冬呗。你就不相信呢？那我让立冬跟你说。立冬跟，哎我操！哎呀，又不是小孩子了，有事儿当然要回去了。不想回去。别闹了啊！又不是以后见不到了。我不，就不回去。知道你会回去的。秋天，叶乱飘。
竟只剩得细枝条，想当日绿意春光好，今日离人清静秋色老，风凄凄君不见眼前竟一群飞，眼前竟一群飞，一思量一回首不胜悲，风凄凄君不见眼前竟一群飞，眼前竟一群飞，一思量一回首不胜悲。到底出了什么天大的事情？你和你的家人就这么突然离开北京了？你春哥还说我突然间蒸发。对呀，害我找你这么多年。我爸那个时候不经常在家，这事儿你知道吧？我知道。我原本以为我爸只是工作忙，经常出差，后来才知道，原来他在外面另有家室。我妈呢，自尊心又强。知道这事儿之后，就立刻带我投奔了英国的亲戚家。气氛突然这么沉重啊！不行，我得弄出点喜庆的来。船还跳这么好，你还记得吗？当初还是我教他的呢，现在青出于蓝了。
すいません。皆さんに笑い話を話したいです。私の日本語はひどいですけど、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中国の笑い話？いいえ、日本の笑い話。みんな待っとうよ、早く話して。すいません、急に忘れました。これよ。いや、何がおかしい、まだ話しとる。アントニー、分からんとや。笑い話ば忘れたとが一番の笑い話だい。分からんか。ギャグギャグ。ね、彼女は分かる？分からんか。何必呢？有一段时间不行了，别告诉我弟啊。大丈夫ですか？こんばんは。谁在里面唱《恋童》的歌？哎呦我去，真闹鬼啊！你们是中国人吗？对。我们家只剩这一扇门了。你们知道我是谁吗？小野洋子。なんだ、すぐ分かっちゃったか。缺根弦呀！啊，これ？
大したことないよ。你怎么办？一块儿回去吗？还没想好呢。也是，你闲着也闲着，不如留下来多玩两天。对了，给你留点银子。不用，钱都够用了。哥，你上了吗？上什么？你又睡阿川了吗？你呀，行啊，说话像个爷们儿了。你不是想摸川吗？摸呀，别光动嘴皮子。告诉你，川他挺随便的。哥，我想求你件事儿。说。你能揍我一顿吗？什么？我求你揍我一顿。你丫是真疯了。你想想，从小到大我打过你吗？都这岁数了，我犯得着吗？这是什么？你问我？我觉得你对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都挺感兴趣的。那我就乱讲。你说。有些东西吧，该丢掉的没来得及，那就烧了呗。什么呀？见过石黑一雄吗？你也读他小说？我还真认识他，在伦敦的时候。他想泡你吗？你说什么？我说他想泡你吗？人家是诺贝尔文学奖的大作家。是不是大作家跟想不想泡你没什么必然关系吧？你真是太奇怪了。这里好多乌鸦。有北京东单的多吗？我看见过一次乌鸦打架。怎么打的？一群乌鸦把一只乌鸦按在地上打。那这不是欺负人吗？你没上去劝个架？我去了呀，没用，根本拉不开。我就是那只乌鸦。得了吧你！你要是那只乌鸦，我才不拉你呢。我记住了，你还记得我那个时候在后海
掉进水里是立春哥救了我。啊。你那个时候不会游泳，现在会了吗？我哥本来就哪儿都比我强。我不觉得。问你件事情啊，你到底喜欢我哥什么呀？啊，我喜欢他那种不负责任的随便吧。什么意思？随便？那个时候青春期嘛，叛逆纠结。我觉得立春哥那个时候对我不负责任的随便，帅帅的，确实挺帅的。那这次呢？这次再见到他，感觉还一样吗？不帅，老了，还婆婆妈妈。你说的确实是他。那你为什么还跟他睡啊？是啊，为什么呢？我也不知道，我没想过。人嘛，不都是这样的吗？很容易就回到过去的习惯里。我，立春哥，就这么说回去就回去了。你呢？我不行，我好像一点也回不去。啊啊啊！啊！也许是你根本就没有走出来过呢。お嬢さん、まだ見つからないの？もう2日になります。どこにもいないんです。大丈夫よ、きっと戻ってくるわ。ご心配おかけします。思春期ですものね。私も時々消えてしまいたいなんて思うことがあるわ。元気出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じゃあね。はい。我匆匆地走入森林中，森林它一丛丛，找不到他的行踪，只看到那树摇风。我匆匆地走入森林中，森林它一丛丛，我找不到他的行踪，只听到那南屏钟。怎么不听我唱歌啊？还打算在这里待多久啊？不好说。对于时间约定什么的，最不信的就是我自己。可能再待些日子，也有可能很快走吧。
你民宿老板好像对你有意思。初山大叔，啊，不会的，他人很好，但不会的。这一段时间没有交过新的男朋友。 在伦敦的时候，谈了一个，断断续续在一起得有2年了吧。我来日本，他很生气。那怎么办？该整理掉了。你说这种事情的时候，怎么做到这么淡然呢？我不淡然，我怎么办？李东哥。 你之后有什么打算？不是说好了留下来给你当翻译吗？那就这么说定了啊。没打算再回北京去看看？没想过。那要是我结婚呢？你会来参加吗？新娘。 还是伴娘？还是喜欢听你清唱啊！我怎么唱都好听。<笑>我还把你清唱录下来过呢。你是不是想说，我怎么不记得呀？李晨哥说的真对，你还真是我代言人。 变化挺大的，你。20年了，能不变老吗？我说的是你的口音。大家好，今天是2000年的第一天，再次我们向全国各族群众致以节日的祝贺。 向台湾同胞、港澳同胞、海外侨胞致以诚挚的问候，让所有中华儿女共同祝愿我们的祖国在新的一年里更加繁荣昌盛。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联播节目。我在伦敦的时候，天天看着 CCTV， 跟着播音员学口音。川儿。 我还是第一次听你叫我川儿呢，你怎么突然跟你哥一样？那天在月亮下面，你为什么会突然的拍起手来了？哪天啊？就是我哥有了新的女朋友，你连着几天到后海去等他。那天是满月。你再这样，还要当真了啊？
走啦。嗯。怎么也不说一声，就这么溜了？一样啊。什么？和你一样，不打个招呼就走。小心点。那上次我们去摩托艇学校，路过那条长长的隧道叫什么名字啊？这一带没有隧道。不可能，我还给你们讲了一个笑话。你没事吧？你是不是做梦了？走了。那我不送了啊。我之前看到过一群乌鸦在打架，一群乌鸦欺负一只乌鸦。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本来想要上去阻拦，但是我就站在原地，我看到那群乌鸦欺负他，那只乌鸦很无助，它在挣扎。他被说的遍体鳞伤，我不知道为什么，为什么我就站在原地不动。何話してるかわからないけど、なんか伝わってくるのね。不思議ね。と言って私の話してることもわからないけど、なんか。伝わってくるのね、不思議ね。まあじゃああなただから告白しようかな。若い頃はたくさんの男性から告白されたけど、でもなぜか今になって、だって今一人ぼっちだからみんな寂しいかなと思うでしょ。でも全然そうじゃなくて生き生きしてるのよね。それが不思議でしょうがないの、自分でこんなに生きがいを感じて、なんかすごく世界がバラ色で美しい印象があって、あ、なんかね、次々とこうやってみたいことが起きてくるのよね。あ、これはどういうことなのか、女って不思議だなと自分でも思うのよ。あ、きっと大地の母っていうようにどっか大地とつながってるのかな。大丈夫よ。だからあなたもほらんか可愛い顔して、今真っ赤ですよ。また台風かな。风起起，雨起起。君不见，眼前景已全非。眼前景已全非，一思量，一回首，不胜悲。风起起。凄凄，君不见，眼前景已全非。
前进，一圈飞，一思量，一回首，不伤悲。一思量，一回首，不舍悲。这窗户还动吗？动啊，换成双层的，这院不隔音。整天叽叽喳喳的，他们人杂，到时候别影响我闺女学习。行。这墙呢？这墙动吗？换壁纸啊，都给它糊上。嗯、这边也动啊？都换。好嘞。立春，哎，你别跟他杵着呀！不是，这不是你闺女的事儿啊。到底是黄色还是蓝色？谁呀？哎，找谁呀你？川儿，说好了去接你，怎么不告诉我航班信息啊？方便，不介绍一下？这是以前的老街坊。立冬的发小叫阿川，我媳妇儿。啊，哎呀，真是个大美人啊，嫂子。哎，哎呀，立冬还有这两下子呢。瞎说什么呀？这没变，还跟以前一样。啊，我弟他就是懒呗。我爸妈再说什么样，现在还什么样。去他卧室看看。那就住这屋。等一下，搬空了。立冬走了以后，我们一过来就是这样。应该是他自己弄的。明白了。明白什么了？立冬哥说过，绝不在世界上留下任何蛛丝马迹。他什么时候说的？柳川。后海。像他说的话。想一个人待一会儿。
立冬哥的床可真小。你累了吧？你知道立冬哥他为什么不说北京话吗？他就是个怪人呗。因为我。刚搬过来那会儿，邻居的小朋友都笑我说话有口音。你也一样。我不会吧？那时候只有立冬哥他护着我。我有一天哭着跟他说：“我说我恨北京话。”结果他就再也不说北京话了。啊，怪不得呢。他要跟我们说的笑话是什么呢？嗯？什么笑话？在日本的时候呀，他不是说要跟我们说笑话，你还说他没那个本事。还有这回事儿？我怎么不记得？想起来了，想起什么了？那时候你勾搭别的女孩，我连着几夜去后海等你，你都不搭理我。那时候是立冬哥，他每天陪着我。最后一天是满月，月亮又大又圆。这什么？立冬让我交给你的。天不冷啊？话没说完，屋里说吧。哥，回去吧。Sky, everything is clear in our world.